四川有一位母亲把女儿的档案袋给拆了，女儿崩溃大叫。6月26号，四川省泸州市江阳区有一位母亲拆开了女儿档案袋的封条，监控视频显示，餐饮店里女儿发现档案袋的封条被撕开了，马上跺着脚向母亲大吼着说：“妈，你别打开呀，你不能打开档案袋呀！”这位母亲很无辜地回答说：“怎么了嘛？”女儿说：“打开学校就不收了。”6月27号下午，这位母亲告诉成都商报的记者，自己真的不知道这个档案袋是不能够撕拆的，女儿一天都没理她。他们准备去档案室补办。视频里这个女儿为什么这么着急呢？因为她特别害怕，因为母亲的无心之举导致自己无法顺利被录取。一定要提醒各位父母，子女的档案袋是不能够私自拆开的，后果非常严重。除了档案室的工作人员，就连本人都没有权利拆封自己的档案袋。如果不小心拆掉了档案怎么办呢？成都商报的记者咨询了从当地从事档案工作的林女士，她说，个人档案一般会存放在学校、人才市场或者是工作单位，档案的传递是公对公通过机要的方式进行的，而且需要单位出具调档函，档案不允许个人持有，更不允许将封条撕拆。当事人如果需要查询相关的档案，也需要由档案管理人员操作进行拆和封。如果不小心拆掉了封条，需要到相关单位去重贴封条并且盖章。在此之前，封条上盖的章是哪个单位的，就还得去找哪个单位。而对已经撕开的档案袋重贴封条不会那么容易，因为内容有没有更换，文件是否缺失都很难核实。工作单位或者是人才市场进行重贴封条是有风险的，如果档案无法贴回封条并且盖章的话，那么对于个人求职会有很大的影响。正规的公司，特别是公务员等职业，都需要个人提供密封完整的档案，尽量不要把档案拿在自己的手里，最好是托管在当地的人才市场或者是工作单位。学生的档案究竟去哪儿了呢？如果是去机关、国有企事业单位等用人单位就业的，档案就会转到用人单位；而如果去没有人事档案管理权限的非公单位就业的，那么档案是可以转递到就业地或者是户籍地的公共就业和人才服务机构进行管理，到超大型城市就业的按其规定来执行。如果是未就业、出国留学或者是创业，档案一般转至户籍地公共就业和人才服务机构。这个也实锤了，秀山县中医医院食堂盒饭里吃出的就是鼠头。根据秀山网消息，近日，网传在秀山县中医院食堂盒饭中疑似吃出老鼠头的事件迎来了通报，经认定该异物为老鼠头。但是这老鼠头究竟是怎么进入盒饭等详细情况正在进一步核实。据封面新闻报道，今天重庆市秀山县一名女子在社交平台爆料称，自己在秀山县中医医院盒饭里吃出老鼠头。从爆料视频可以看出，这名女子的盒饭已经吃了一部分，她用筷子夹起一个形似鼠头的食物，说道：“你们吃过魔芋鸭子没有？这个是魔芋老鼠。秀山中医院食堂的，看嘛，我们今天就是吃这个。”27号下午，封面新闻致电秀山中医医院相关工作人员回应称，这个事情正在调查中，县公安局、市场监管局等相关部门都在调查，我们医院也在配合调查，结果还没有出来。这名工作人员还表示，这个食堂不是我们医院自己办的，是通过政府网站招标进来的第三方食堂，之前从来没有发生过这样的事情。我说嘛，最近这老鼠怎么见少呢？原来都去食堂参加饕餮盛宴了。玩笑归玩笑啊，这食品安全它可不能当成儿戏。食品安全责任重大，盒饭从加工到食用，那可是要经过好几道工序的呀。但凡有一道工序负起责任，也不会流入到用餐者的口中。说实话啊，看到这个图片我都感到恶心呐。值得称赞的是，这回秀山县市场监管局明察秋毫，实事求是，没有指鹿为马。今天下午视频发酵，晚上秀山县市监局就做出了回应。可以说，无论是工作效率还是敦本务实，都给南昌市高新区市场监管局昌东分局做出了榜样。老百姓把食品安全的监管重任放到了你们手上，你们是不是就得为百姓负起责任，为食品安全保驾护航呢？至于这个老鼠头是怎么到盒饭里的，老鼠的其他组织都去哪儿了？请您给我一个宝贵的支持，我也将持续关注。26号发生在山东东营丧心病狂的一幕有了进展。27号深夜，红星新闻报道，当地警方发布通报，犯罪嫌疑人王某行，男37岁，被当场控制。经查，王某行因家庭纠纷，驾车将其妻子张某，女38岁，冲撞碾压致死。目前，犯罪嫌疑人王某行已被刑事拘留。最先的时候，媒体报道称，肇事司机已被抓获，这个用词很不当，但凡看过视频的，再没法律知识也能看得出来，这绝不是肇事，而是故意杀人。这段视频画面惨烈，极度的残忍。镜头拍到这段画面的时候，这名女子已经平躺在道路上，一辆电动车倒在她的身旁边。不出意外的话，女子已经被撞到了，躺在地上，
手脚还能动。令人发指的是，男子驾驶的小车开着倒车从女子身上碾了过去，估计是压到前轮胎的时候，女子在车底下被卡顿了。这时候男子下车查看女子被压的位置之后，又上车朝前开，如此几次反复碾压，其中一次在车后把女子拖到便于碾压的位置，倒车碾压；一次在车前把女子拖到适当位置，上车后疑似故意用轮胎从女子的头部碾压过去，一直到女子没有动静为止，凶手才下车开始打电话。夫妻之间能有多大深仇大恨啊？恨到这种方式去了结对方的生命。27号下午，中国蓝新闻报道中提到，知情人称两人是二婚家庭，女方经常家暴男子。这个描述未必准确，最终案情还是要等警方侦办之后的发布为准。但夫妻关系是确定的，冲突是确定的，魔鬼一样的冲动是确定的。无论什么原因，行凶伤害、故意伤人，必将被法治施以最严厉的惩处。等待这个恶魔的必将是生命的代价。这是我们旁观这起案件需要得到的警示。希望我们讨论的时候少一些脑补，多一些冷静，不要动不动一个巴掌拍不响，更不要引战到性别对立上。夫妻相处本无绝路，行凶杀人死路一条。你根本不能说话，根本不能说话，你问了人家根本不能说话吗？不能说话吗？注意看，这是一段初中学生上课时偷拍的视频。视频中的一名男同学上课时不断的咳嗽，引起了老师的注意，当即对该男学生展开了批评。这名女老师认为自己在认真的讲课，而男同学故意咳嗽的行为是在故意捣乱，打扰课堂上其他同学的学习，并叫这名男同学站到前面。可男同学站在前面后再次咳嗽，引发了女老师愤怒，于是便有了指责男同学的言语。这对吗？这挑衅！我做了，你说哪里见？你说哪里见是挑衅？老师，你上课吧。我不上，我不上啊！哦，不上。你别看没上。我不考试。我不是教师，从今天开始断绝师生关系。0分音乐，0分山东省体育教育网，你当时不要来0分。在另外几名同学提醒老师先上课吧，使老师更加生气，并派课桌怒吼：“你们都不是我的学生，我的教育对你无效。我是老师，上不上课跟你们没关系。”对此你们怎么看？欢迎评论区留言。在这里，萝卜认为，作为老师，情绪上面需要稳定。如果个别同学有突发状况，可以单独照顾一下。老师是神圣职业，为人师表，更要为孩子们做好榜样。关注萝卜，带您了解更多精彩。我上课与你有关系吗？我的意思是，我让你去命令我、指挥我、提醒我吗？没有啊。没有你提醒我干什么？你没有这个资格，你不是我兄弟，你没有资格提醒我。我说了，我有年龄长的学生，我真是恶心乏味。就你这么态度，能学好西，真是太阳从西边出来了。南京小庄学院党委副书记杨书记被人举报长期和他人的妻子保持不正当的男女关系。被出轨的女士究竟是什么身份？调查应该调查哪些内容？2023年6月26日，有人在视频网站视频举报南京市有关方面说进行核实调查，建议有关方面介入调查，至少应该调查2个方面的问题。这一位杨书记有没有家庭有没有结婚？这位女士是什么身份？和南京小庄学院有没有关联？比如说是不是这个学院的员工？第二点，杨书记除了生活作风有问题之外，是否还有其他的违规违纪甚至违法犯罪呢？在40多天之前，5月10号，南京小庄学院也上过一次热搜当时是这个学院的一位女老师王某亮到另外一位老师男老师王某建的课堂上，在课堂上反映问题，说这位教授贪污、骚扰、下药，上了热搜，2次丑闻，2上热搜。南京小庄学院是不是应该反思了？我们回溯一下，96年之前，1927年一代教育大师陶行知先生创办小庄实验乡村师范，这就是现在的南京小庄学院的前身。96年过去了，如果陶行知老先生有在天之灵，该作何感想？丢人呐，丢先人的人呐！有道是从生活作风查起，规范权力运行，高效反腐，严惩顶风作案。